哎，小林子，告诉你件好事。昨天你帮着婚礼客人签到的时候，有没有对一个叫程峰的人有印象？你们干嘛都这么着急把我嫁出去？成家了，嫌我当小尾巴烦人了是吧？哎，说真的，我们是不忍心看你继续无谓伤心。你和程峰都吃，在一起多好。时间是俯览一切的神，你为什么从来不劝我不再这样下去？你是不是也和我一样？那做人呢，最重要的是开心。那你呢？你从你的那份回忆中走出来了吗？我和你情况不一样。喂，你以前有没有设想过将来的家庭生活是什么样的？对不起，我有话想和你说，这酒是用来壮胆的。以后别这么喝酒了，你喝醉的样子并不好看。我想知道，你有没有点喜欢我？你话这么多，吵死我了。你干什么？我以为你也寂寞。我是寂寞，可是我不需要这样的安慰。你和你以前的女朋友有没有？有没有？问的太多了。那如果我有点喜欢上你了呢？那我会劝你不要喜欢上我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没有你想的那么好。你有那么好？你说过，做人最重要的是开心。其实，管你喜欢什么，只要你自己开心就好。你睡得好吗？梦见什么了？梦里都在笑。我愿意一直陪着你，即使只是其中的一个。为什么这么傻？